我是多多助眠的博主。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用 OBS 来搭建我们整个直播间里面的一些效果，以及每个素材它的一个层级关系。这几个是非常的重要。OBS 它的一个功能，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集装箱，也就是说我们所有的资料、我们的所有的素材、图片、音乐，任何的东西，我们都可以把它丢到这个 OBS 里面，然后进行一个打包，进行一个创建。首先如果说你不会搭建，可以报我们的高级班，我们可以远程给你搭建。首先我们打开我们的 OBS。打开 OBS 之后，我们是这样的一个画面它是一个，首先我们看一下这是一个宽屏是一个宽屏。那么说我们要把它，首先第一步就是要把它设置成竖屏设置成我们这个直播抖音这个直播的9:16的，在哪里设置呢？点击这里的我们的右下角点击设置，然后这里面有直播输出音频，然后我们点了我们的视频看到没？它这个是一个宽屏。我们需要把它设置成多少？我们那个竖屏是多少？1080乘以多少？1920下面的同样的，我们也需要把它设置成1080上面这个多了一个01080乘以多少？1920上面也多了一个1。OK。看到没？这里就是9:16，我们的输出同样是9:16其他的常温这里是30就可以了。OK， 应用确定好了，我们的整个这个画布我们就已经把它设置好了。那么让我们来讲解一下，这下面它是一些什么的一些作用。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场景，场景的话相当就是我们的一个文件夹，文件夹里面可以我们放很多的东西你可以创建2个场景、3个场景都是可以的，根据你的这个运用。我们一个直播间我们就戳进一个就可以了一个就可以了。如果说你需要其他的实现其他的一些功能实时解说实时的一些直播，你可以在这里创建我们这个无人直播我们就这个一个场景就可以了。那么这个区域看到没？来源这个里面就是非常的重要了。这就是我们所有的音视频图片任何的很多东西，你都可以把它放到这里面。这里的话是我们的一个音频我们所有的音频都在这里面控制，也可以控制它的音量等等。这是我们的转场，转场的话你可以设置它的一个什么呢？它的一个时间默认就是300它这个是1000 200S 就是1秒的意思，300就是 0.3 秒0.3秒的意思。好了，我们现在呢就是需要加入我们的这个素材。那么点击我们这下面的一个加号，对吧？加号，你看加号里面有很多各式各样的这种类别。那么说我们要知道就是我们的这个要加载的这个素材或图片，它是对应的媒体源媒体源它主要是视频、音频比如说图像就是我们的一个图片，包括就是我们看到浏览器我们这个网页上面的一些东西都可以加等进来，包括就是我们的一个窗口有些外界的这种软件比如说我们的这个游戏都可以用窗口采集进来，比如说视频采集我们也可以加载一些软件它的一些窗口比如像这个麦播，它里面都可以用这个来采集过来。那么说首先我们要加入我们那个素材的话，我们首先是什么呢？无人主播的一个总的一个背景就是上一节课我们第一节课讲到了那个背景总背景，我们把这个名字把它修改一下，点击确认之后，然后本地文件，然后你把你的这个素材它是放在哪里的我们把它放在这个找到你的这个背景，看到没？我们就是第一节课我们制作了这个背景，点击进来，这里切记一定要打上循环，因为我们是一直这个画面它是一直这个循环的播放的，所以说我们需要把这个循环打开我们的总的背景它是需要一直循环的。然后下面的速度的话你也可以调默认就是我们制作时的默认这个速度就可以了。如果说你要加快，在有一些特定的一些素材上你需要加快放慢你在这里可以调节它其他的就不需要去更改了，点击我们的确认 OK， 我们的整个背景就已经出来了已经出来了
啊，这个总杯的背景啊，它是有声音的啊，所以说我们在这个输出的时候啊，尽量不要输出这个音频啊，这个音频是一定不要把它输出进来的，因为在后期的时候，我们加音乐的时候会很好的去更改，就不用我们重新去渲染这个背景了。因为音乐的话，我们可以啊几个小时啊，但是这个背景我们不可能把它做个几个小时这么一直来循环啊，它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大的几个小时拉着很多个 G 了啊，所以说我们切记啊，我故意把它弄成这个有声音的，所以说给大家这个一定要切记啊，所以说我们这个背景呢，我们的音乐啊，它一定要把它拉回来啊，拉到最低啊，这里是有声音的。那么说我们怎么来听到这个声音呢？那么说我们就要在这里啊，点击我们这下面的狮子，你看我们的总背景，这里我们把它点开，关闭监听，它是默认的，我们也把它点进监听并输出，对不对？这样子我们的声音就已经出来了，对吧？那么说我们现在要加什么？加我们的音乐，对吧？同样的，加入我们的音乐啊，我们音乐背景，确定，同样的找到我们的浏览放到的音乐你放到哪里的？我们点一下啊，这就是我直播间的一个音乐，在我们的资源包里面有的。同样的是什么呢？同样的是循环，点击循环，然后确定。OK， 我们这个音乐我们听不到，那么说这个音乐是我们是一直要有的，对不对？那么背景音乐同样的啊，监听并输出啊。为了我们这个讲解，我们把这个音乐把它关闭啊，这个声音出来之后，大家会听不到我说话。那么说这个看到没有？这有个箭头啊，这是下，这是上，所以说我们把这个音乐把它放到下面一层啊，习惯性的把这个每一个素材它的一个层级关系，它是上面盖下面，上面盖下面啊，这样一个逻辑。OK， 现在我们的整个的一个背景的一个和音乐，我们大概的一个就把它创建成了。那么说现在我们要加入我们的细节的东西啊，比如说我们的这个特效的部分啊，比如说蛐蛐叫、鸟叫啊，以及我们这个闪电啊等等各方面的啊，我们的美女跳舞啊这些都是需要我们的一个礼物去触发的，对不对？OK， 我们现在就加入，比如说我们加入个蛐蛐啊，蛐蛐叫，同样的只是视频的一个源啊，我们比如说蛐蛐叫啊，确定啊，找到我们的蛐蛐叫啊，这些素材在我们那个资源包里面啊可以下载的，打开蛐蛐叫的话，千万就不要点击我们那个循环啊，这个循环就不要打开，因为它是触发一次然后就关闭掉的，就说一定不要让它循环起来啊，点这个不要点开啊，这个循环同样的确定 OK， 我们的蛐蛐是不是就已经有了？然后我们在这里可以选择啊，重新播放媒体，点一下，我们把它暂停。因为这个蛐蛐叫的话，它只有1秒钟啊，它的一个流程，它的一个机制呢，就是播放一次，然后就完毕了啊，它不会重复的去播放啊。如果说你要循环播放的话，这就不能啊。为什么不能呢？因为如果说别人触发这个，我们是需要别人礼物触发一次，对不对？所以说我们怎么来调节这个画面感呢？啊，我们重新让它播放一下，然后马上暂停，啊，暂停一下就 OK 了。那么现在我们要拉边角，拉我们这个往上拖啊，拉到我们合适的地方啊，蛐蛐叫，这是个绿背景啊。比如说我们大概就先放到这里，好不好？那么说我们现在第二步要做什么呢？就是我们要抠图，对不对？我们要把这个绿幕把它抠掉啊，在哪里呢？这个绿幕点击我们的滤镜，旁边有个滤镜，点击滤镜 ，OK， 然后在这下面有个加号。加号点开啊，这里很多它的一个效果啊，自带的效果，我们需要做什么？色度键啊，色度键把这个颜色把它去掉。OK， 你看一下，哎，我们整个绿色是不是抠掉了啊？绿色也可以这个自定义啊，自定义，因为绿色的话默认它就可以把它直接就抠掉了，我们不需要去管。如果说它抠的不好的话，你可以点这里。啊，可以调节它的一个参数，啊，你可以自己去看啊，我觉得这样子差不多了。然后下面的平滑度
啊，你也可以调啊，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这个透明度啊，透明度就不用去动它了，因为我们需要这个区区它是在视频上显示的，包括我们这个亮度、对比度啊，你觉得它不够亮，你可以把它加多一点点。这个亮度的话，它不是我们的整个这个亮度，它是整个啊，跟我们理解的不一样啊，它这个亮度它有点就是那种灰啊，有点灰那种，所以说这个我一般情况下我是没有动啊，没有动过啊。你要是如果加它亮度的话，你就加这个对比度就可以了啊，加对比度就可以了，然后点击关闭啊就 OK 了。那么说我们这个区啊，我们可以把它放大一点点，然后呢，你要把它放到哪里啊？比如说我们放到这里地方，放这个地方，放这个地方啊，都可以啊，根据自己的网感，或者是根据自己啊这个背景它的一个特点啊，比如说区，它一般就放到这些阴暗的地方啊，你不要放到这上面，我觉得就没有那种味道了。好，我们可以放到这里，然后呢，把它相对再缩小一点。OK， 我们这个区就已经完成了。好，我们再播放一下看一下啊，这个区它是有声音的，对不对？就是同样的，我们把这个区叫看到没？这个声音同样打开，然后关闭，我们再播放一看啊。啊，你觉得这个晚上的话，大家都要睡觉啊，睡觉，这个区叫的声音不能太大啊，以及我们特球的声音不能太大，这样会吵醒别人睡觉。我们就可以在这里调节它的一个音量。我们再听一下啊，是不是小了 ？OK， 我们区加载完了，我们弄完了。我们同样的啊，比如说我们要加一个猫狗啊，比如说我们加一个猫猫。我们要加一个猫猫，同样的选择到我们的猫猫的素材，然后打开啊，猫猫我们是如果说你需要把它做成一个触发的，你就不要点这个循环啊，这个猫猫的话，大家都是一直放到这个美女旁边的或者其他地方的啊，所以说我们这里需要点击什么呢？它的一个循环，让它一直在这个场景里面有了。同样的，我们上面教到的。把它缩小。那么说，我们在这里讲一讲啊，如何来裁剪啊，裁剪。比如说，我要把这个猫猫裁剪一下啊，有些素材它是需要裁剪的。那么说，就按住我们的键盘上的 at 啊，看到没？这就可以裁剪啊，这样子就可以裁剪。它不是等比例放大啊，它是裁剪的这个整个画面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删掉。啊，删掉，我们来示范一个啊，不是绿背景的啊，比如我们简单的，我们名字不用改啊，比如说我们加入这个啊，我们这个没有抠的这个鸟吧啊，然后我们把它缩小，等比例缩小，然后我们按住这个键盘上的 at， 先按住再拉，看到没？啊，它就是个裁剪了，它就可以把这个素材进行一个裁剪啊，左边可以裁剪，上边也可以裁剪的，先按住 at， 然后再往下拉啊，它就可以裁剪了啊，左边右边一样的。如果说我单独要把这个素材让它拉高啊，按住键盘上的 Shift， 先按住，然后再拉。啊，它就可以把这个整个素材拉高了。同样的，按住 Shift 往下拉，看到没？啊，整个这个素材，我们就可以把它变形了。啊，一般情况下啊，我们不会去拉，但是有一些素材啊，它是需要用到这个功能啊，我们就把这个删掉。啊，同样的，我们加载我们的一个猫猫的素材，猫猫。好 ，OK， 我们是需要选择到我们的素材，然后点击什么？我们的循环，然后我们先把它暂停一下，然后调节我们的位置，我们大约放到这个地方就可以了。同理的啊，然后我们要吃什么？抠它的背景，对不对？点击滤镜，然后加号，色度键啊，其他的啊不要去管它。我们常用的话就会用到色度键跟这个颜色啊，比如说它
它的饱和度不够高，我们可以加啊，就在我们的这个色彩矫正里面的啊，这里面也可以裁剪啊，然后点击我们的色度键，确定，好 ，OK， 我们的这个猫猫就可以了啊，我们可以进行再叠加，我们刚刚讲到了饱和度啊，我们把它的这个饱和度加一点点啊，你看这边这个猫它就变成了这个啊，有点泛红了啊，你给我把它这个弄成灰色的啊。同样，它那个亮度，你看到没？它这个亮度不是我们想象那个亮度啊，它这个跟这个 AE 不一样，所以说这个我们不要动。它要调亮度的话，我们调这个对比度啊，这就可以变亮啊。饱和度你可以把它加啊，都可以啊。给大家示范一下，然后我们确定，确定之后，这个猫猫我们希望它在哪里的啊？一直在这个地方。好，我们播放试一下啊，我觉得可以了啊。我们再可以把它缩小一点点。哎，我们会选择到其他层，所以说我们可以把这个锁什么？同样的，像我们在这个剪映里面讲到的，对不对？我们把它锁定，单独来调这一层，它就不会动到其他的层了。啊，我们再小一点，这样子相对来说跟这个整个长期的比例差不多。OK， 我觉得啊，感觉啊，非常不错了。我们就这样子，好不好？然后这个就完成了。OK， 你看这里眼睛我们是可以把它关闭掉的啊，关闭掉的啊。这个猫猫你看到没？它这里有声音，所以说一定在这些素材。如果说像这种区它是有音乐的，这个猫猫我们是不需要它声音的，所以说我们把那个声音色把它关闭掉的啊。我们是想加一个狗狗，可不可以？可以啊，比如说加一个狗狗啊，同样的，然后选择到我们里面的什么呢？啊。我们呢准备好了一个素材叫比熊啊，然后我们暂停，同样的啊这样子等比例拉，再继续拉啊，继续差不多了。比如说我们把它放到这里，同样的我们把滤镜啊打开，加号减，选择我们的色度键，确定啊，我觉得这个整个抠的就已经非常不错了，平滑度可以加一点点啊 ，OK 了啊。这个声音在哪里呢？同样的啊，如果说你听不到声音，点击这里的，看到没？这里狗狗啊，如果说你把这个眼睛关闭，你在这里找啊，你是找不到这个狗狗的这个音频的啊，切记啊，切记，也就是我们这里的眼睛是一定要打开，只有打开，然后我们才能在这里找到我们这个素材的名称，才能调节它的监听并输出，确定，然后不是这样。这个声音非常的大，我们可以把它小一点点啊。这个音频你可以在后期的时候啊慢慢去调它。我们现在主要是加在我们这个整个搭建的场景就可以了。后面的位移点呢去调它的这个位置啊，调它的一个音量。然后呢，比如说我们要加一个鸟叫声啊，鸟叫声，然后确定，然后呢找到我们抠图的这个。那几课啊，第二节课抠图，我们做好的，比如说这只鸟叫啊，确定这个循环不要打开啊，是我们触发一次的，我们暂停一下，然后呢，同样的等比例啊，缩小啊，你不知道怎么去放啊，这个有这个颜色，所以说啊，不知道啊不好去操作，我们先把它干嘛？我们把这个颜色跟它抠掉啊，非常棒，看到没？一下子就抠完了，然后我们把它放到哪里啊？比如说我们把它放到仓库这里啊，这里啊，这个角落，我觉得这就很不错了。然后呢，我们把它这个位大小再调一点点啊，微调的时候你会选择这个键盘的上下键啊，上下键你可以去微调它啊，可以去微调它啊，我觉得感觉很不错了啊，鸟我们已经加好了。那么说，同样的，我们这个区啊，比如说我们加一个美女啊，我们把这个美女加进来，同样的，一样的啊，我们加美女啊，美女跳舞啊，美女跳舞，确定，然后选择到我们的这个准备好的这个素材，美女跳舞，同样的这个循环啊，是不要把它打勾啊，因为我们是需要礼物去触发的，触发一次。这个美女很漂亮，很 nice 啊。我们同样的什么，我们要抠它的一个背景是吧？蓝色背景，
OK， 点击我们的色度键，哎，你看我们这个颜色就没有抠掉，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它的选择是什么？绿色，所以说我们要手动自定义去抠它的一个图，然后在这里选择我们的什么了？蓝色，它是自动抠掉没了，嘿，最好是我们自定义这个蓝色它也可以，你比如说这样子弄你看到没？它这个颜色的视取这个视取它就没有那么的我们想要的那种感觉所以说我们这个需要什么自定义去抠它这个蓝色背景，选择什么？选择颜色，然后在这里呢点一下拾取我们的颜色。我们在拾取颜色的时候，一定要选择就是我们这人物的边上边上不要选在这些地方，选在我们边上啃好了就可以把它抠下来OK。然后呢拿在哪里？这里确定对吧？确定 OK。然后呢，我们现在是需要做什么呢？你看这里已经透明过度了对吧？我们就需要调它的像素度往左边是减，往右边是加我们就需要去调。然后平滑度你看拉多了之后它透明过多了，同样的我们往后减一点点OK， 感觉我觉得可以了。然后关闭，然后呢我们同样的把它等比例缩小对吧？缩小这个我们放到哪里呢？我们放到仓库的正中间嘛这个美女我们可以把它大一点点，然后我们播放一下看一下感觉感觉很不错了这个声音同样的你听不到声音，你可以把这里在这里看到没？美女跳舞，然后选择监听并输出，关闭。菜拿里胡等感觉很不错感觉。如果说你这个美女的声音太大了同样的你可以把这个声音把它拉小一点，因为晚上的话助眠嘛，所以说大家要睡觉，所以说声音不能过大不能过大你们调小一点听一下。OK， 感觉很不错了。OK。那么说，如果说我们需要去加其他的一些素材比如说我们现在是基本上整体的感觉已经是弄得差不多了除了就加上我们的这个礼物条礼物条怎么去加我们下一节课我们来讲解用这个 MacBook 来如何来实现加这个礼物条然后来做礼物条。那么说，如果说你还需要这个根据自己的创意自己的灵感，你可以加一些什么呢？比如闪电下雪等等各式各样的轰炸爆炸什么之类的都跟我们这个加载是一模一样的一个原理有讲一下点加号，我们复盘一下，点击我们的媒体，然后这里设置成修改一下你的一个名字然后确定，然后在这里浏览找到我们素材所放的位置，然后点击把它加进来。如果说你是需要一直循环的，你就把这个循环打开。如果说你是这个特效触发一次的这个千万不要打开，然后点击我们的确认然后我们再来调它的位置我们把这个删掉。好了，我们这节课，然后我们的这个 OBS 的这个搭建我们看一下这下面有些浏览器这个窗口采集啦比如说我们这个浏览器我们比如说加时间在我们的这个资源包里面是有这个时间的我们加时间，然后选择什么本地文件，在我们的这个资源包里面是有的这个稍等一下
这个时间包我放到哪去了？啊，在我们那个资源包里面是有的啊。然后我跟大家示范一下，因为这个时间包的话 ，OBS 这个时间包的话，它不稳定，主要是12点钟的时候啊，它这个不会跳转啊，不会跳转啊，在这里啊，在这里的。然后如果说你要加载这个东西，这个素材，我们刚才是没有加载进去，是不是？双击啊，同样的，这里我们需要换一下这个。换这个素材，同样的双击，然后换成我们其他素材就可以了。好，双击我们的这个素材，同样的双击时间，然后牛呢，找到我们是刚才的位置，比如选择我们第一个，确定，看到没？这个时间就已经有了，星期一，你看到没？1点53，但是这个 OBS 这个网页版的这个时间它这个凌晨12点的时候，这个星期一，它不会跳转成星期二，所以有的时候会去形成一个别人看到就像录播一样我建议大家不要用这个。如果说白天你就播个4、5个小时你可以用。那么说这个时间的话，我们用MacBook 里面的时间这个我没有用我没有用，只是给大家一个参考。那么说下一集给我们来讲 MacBook 如何做这个礼物条，以及加我们的这个时间好，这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如果说你这些地方这些东西你都不想学我就不想管了。你可以报我们的高级班，我们高级班远程给你搭建，解决你后期的一切问题。好，感谢大家的收看，这节课就讲到这里，谢谢关注，感谢大家支持。